我现在只剩2000点券了，我不知道这个柯南的皮肤要多少点人能抽，因为我之前从来没有抽过无双皮肤，最奢侈的一级。来吧，一发入魂吧，新计划，一直摸你肚子。啊，这什么？特殊抽奖是什么？特殊抽奖，来吧。十步杀一人，千里不留行。你。没关系，他肯定不可能一发入魂的。再抽一下试试，反正我有2000点券嘛。我今天看群里有人说2000肯定是能中的，来吧，怪盗基德，该出了，该出了，差不多，不要逼我扇你的脸。姐来展示下高端操作。我点券已经不足了，单抽就是6块钱嘛，是吧？6块钱，来吧，6块钱。我有啊，阿信有啊，我有。好了，现在就是可以得到怪盗基德了，是吗？来吧，怪盗基德。无敌的我又迷路了。你看，就充这个6块钱，它肯定是有用的。我还差12可以兑换皮肤，刚充了60点券就用上了。来吧，你。我还差12可以兑换皮肤，刚充了60点券就用上了。可以给我推荐点别的游戏了，朋友们。还差12，再充一点吧，再来个6块啊，应该差不多中了啊。6块钱，这次一定中，家人们不会再充第三个6块钱了，这是第二个6块钱了，这是我第二个6块钱，就这一次，你自己看着办啊，就差12个柯南币就可以兑了，来吧，12个柯南币。我还差12可以兑换皮肤，家人们不会再充第三个6块钱了，这是第二个6块钱了，就是该给的时候不给，就是不想，已经不想要这个卡牌了，只是想要一点柯南币的时候就不给。家人们再充6块钱啊，不可能充第四个6块钱了，只不过第三个6块钱啊，最后一个6块钱了，这个6块钱不中的话，我就来吧，柯南币来。来，好，看到没？轻而易举，以主播的欧气来说，轻而易举，轻而易举就获得了想要的东西。说不充第四个6块钱，就不充第四个6块钱，这个免费的，免费的，确认兑换吧。这个有什么用啊？海巡，哇，这帅呀！诶，马可的那个高光呢？没有吗？还是用这个皮肤，它是自动那个什么的，还在邮箱里。我就不知道怎么了，我就一周怎么了？扣你近期的扣不就嘛啊！我不止被扣了一颗星，我还花了2500点券抽这顿马可波罗。我是没有关系啊，大家心态要好，发育路，发育路，发育路不位，来吧，看看主播的实力。主播其实这个赛季，主播马可波罗玩的挺多的。本局分路游走，啊？请预选您的英雄。主播是王者荣耀官方合作 UP 主，有着深厚的友情，而且我跟小王关系很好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俩关系很好的。哎，那么又到了要3连的环节，没有硬币的话就点个赞吧。对了，记得把你关注给我交了。